看到这字儿没？看见没？就这字体啊，这字体花了饺子10万块钱啊，为何？由于版权问题被要求赔偿的博主比比皆是。为了不让大家踩坑，今天就把我最常用的所有免版权可商用的素材和字体网站全部分享给大家，赶紧点收藏，以后一定用得到。1. 字体。如果你觉得某个博主的封面很好看，你可以把它的文字进行截图，然后打开求字体网，将图片上传，完成操作后即可识别到该字体，旁边还会有标注是否需要授权。目前免费可商用的字体有60种左右，如果你想白嫖，那可以登录这个免费商用字体合集网站，搜索自己想要的字体。这里为大家打包好了所有可商用的免费字体，一键3连，并私信资源即可获取。2. 视频。如果你经常搬运视频，那这个 4K Download 的网站绝对是你的首选。它的 4K Video Download 软件可以下载油管、脸书等国外主流音乐和视频网站上的所有内容，而且分辨率最高可以达到 8K， 还能单独提取视频的字幕。你只需将网页链接拷贝过来，一键即可完成所有操作。免费版提供了每天30个视频的下载限制，基本可以满足需求。当然，如果你有更多视频需要下载，也可以尝试一下付费版，体验一下无限次数的快感。如果你想将一句搞笑台词用在视频中，但想不起它出自于哪部电影中，可以使用33台词网来进行搜索。例如，输入什么叫惊喜，就能找到这句话出自《让子弹飞》的1小时20分02秒，大大方便了素材的收集。如果你的视频中缺少一些素材，而你又无法及时拍摄，可以找到 Pixabay 网站，里面包含各种免版权可商用的高质量 4K 素材。例如搜索海洋，进入后选择分辨率进行下载，即可应用到自己的视频中。3. 音效。爱给网一直是神一样的存在，可以点击配乐中的 CC 协议配乐库，下载其中 CC0 协议的声音，不用署名即可使用。你还可以去耳灵网下载来自亚洲各地的声音素材，都是网友自行录制的，符合 CC0 协议，可以放心在自己视频中进行使用。最后再介绍一个设计师和开发者的宝藏库——玛丽全开网，里面收录了各种设计师常用的工具，包括插图、头像、配色网站、思维导图、动效设计等知名网站，你想要的它都能满足你。这个3连动画就是用它来完成的，赶紧行动起来吧！好了，学习使你快乐，投币让我开心。这里是特殊研究所，我们下期再见。